然后下面的话就是参数尺寸参数这一个介绍，我们来看一下外形尺寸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外形尺寸外形尺寸还有一个基础参数会发现一个点就是外形尺寸3002跟我们3米是不一样的，厚度也是不一样的高度也是不一样的这是外形尺寸是不等于这一个基础的一个参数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分别代表是什么东西。那外形的一个宽度为什么比我们这个基础的参数会突出2个毫呢？就是因为这个护角这个原因它左右两边是有护角护角会突出我这一个铝材1个毫左右突出我这个收边条1个毫，所以说它整体的一个外形宽度会加2个毫的然后深度的话是等于我们这个基础的深度去加上我这个后垫条后垫条是1个毫的，然后还有这个护角是凸出来也是大概这里位置也是1个毫嘛，所以说这里的话外形的深度就大概就等于我们这一个尺寸了，就是24加上加上2就是26嘛。然后外形的高度就等于我们这个基础高度加上1个毫这个1个毫就取决于我们这个底部的时候是不是45度拼接。我们底部是45度拼接的情况下呢，也有个护角，护角也是会突出1个毫左右护角也是会突出1个毫这里的话就是如果45度拼接，这里会变成2001如果它不是45度拼接，它是直的拼接的话，那它就是变成2.6米2.6米这个就简单跟大家去讲一讲这一个外形的尺寸然后这个点比较重要的这个点这个点就是刚刚说的，我们这个后垫条会突出我们这一个铝材顶收口对出顶收口是20的突出我们这个护角是19的这里的话要去知道这个值，我们的一个外形的尺寸这个外形的尺寸它是包含了这一个突出的尺寸20的或者说突出这个尺寸19的它是含了这个尺寸的。所以说，当我们有一些方案里面它不到顶的我们的背景墙是不到顶的我们就没必要去预留了这一个尺寸嘛，没必要预留这个尺寸嘛所以说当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去注意这个值要把它设大回来如果说它是想要做一个2米高2.6米高，不含这一个顶垫条的一个尺寸的话，那我们就把它设置为2619把它加高回来。那这样的话，它整体的一个背景墙的高度就是2.6米了2.6米了那这个后垫条至于我们要不要配你想不想配如果说有需要的话，那就正常这样去下单嘛。如果说不想要的话，那直接就选择组件里面把这一个东西删掉就行了删掉就行然后说，如果说我们这个尺寸超出了我们最大的一个限制尺寸，假设我这个尺寸最大限制是2.7米的2.7米的，那这个情况下我来去设置2719，它是输入不进去的嘛所以说这种的话就只能通过备注这样去下单那前提条件就是说这个版型的尺寸不会超过我们这一个加工的一个最大尺寸不要超尺寸就行就可以通过这样的一个文字备注的一个方式限制尺寸这个限制，我们软件里面会有一个限制就最小尺寸300300能不能就是我们最小尺寸这都要300的，就是说刚刚软件之前问的能不能小于300这里的话是不能的为什么呢为什么说这个尺寸是不能去低于300呢？因为这个牵涉到这个我们铝材的一个问题了因为刚刚说了，我们这种板材的话100都可以做100都可以做，但是应用到我们这个背景墙一个组合里面的话，它就限制在300了。为什么？就是45度拼接的这个原因45度拼接的这个原因是因为要用到一个机器这个就是我们现场切铝材的一个机器。那这个是为了拍照而已，真正去切的话，师傅的手要扶着这个位置的师傅的手会扶着这个位置压着这个铝材让它不要动的，然后的话再来去用这个机器这样去斜切45度。所以说这个铝材如果说尺寸太小的话太小的话就很容易切到师傅的手，就比较危险了很危险。所以说这里的话就会有这个限制在里面最少尺寸的话就是高度宽度都要在300这个就是为什么说不能做低于300这个原因然后第一个点要去注意另外一个点，就是我们最大的这个限制尺寸有一些背景墙的一个尺寸可以开放到2.7米2750的2750，那可能的话这里的话软件是有点问题软件的最大开放尺寸可能有点问题。2750的话它可能是超尺寸的2750减去我们这一个凸出来的位置2公分加上我们铝材是1公分的情况下就是减
20、21减这底部22大概就是要减22的一个距离。22的话，这里就剩下一个2738左右，2728的左右了啊，2728已经超过我们这个板材的一个最大加工尺寸了啊，它是有问题的，它加工不了的啊，所以说这里的话可能最大尺寸是限制的有点问题啊。那也可以去，也可以去选择组件啊，去点一点我们这个板芯啊，它会会出现一个尺寸出来的，直接显示我们这个板芯尺寸啊2726这个尺寸是超过我们这个最大的一个加工尺寸的啊，这个也是反馈过给研发这一边去改这个参数的啊，目前的话可能还没有那么快，大家要去注意这个点啊。然后我们来呃简单的举个例子练习一下啊，就是遇到这种背景墙啊这种方案里面我应该也有遇到这种的啊，就是内空了一个位置啊，去加我们的这个背景墙啊做装饰点缀的啊。那这种嵌入式的这种背景墙怎么去下单呢？简单来去看啊，我们这一个内空是800的，然后高度是1.2米的啊。那这里的话它会显示一个外形尺寸嘛，外形尺寸是802，然后高度是1201，它尺寸是比我们这个内空还要大，那肯定是有问题的嘛，肯定是有问题的嘛。那这里的话，我们就把它变成一个，想办法把它变成一个800乘1.2米就行了啊。那这里的话就是800把它变成798，然后高度的话因为它这里超了1个毫嘛，然后呢我们就输入1199啊。是不是输入199就没有问题的啊？是不是没有问题啊？其实这里还是有点问题的啊。1199虽然它这里会变成1.2米但是还是刚刚说的那种情况啊，它是含了这一个位置突出的一个尺寸的啊。因为这里的话它是没必要去预留这2公分的一个位置啊，没必要去预留这2公分的一个位置啊。所以说这里的话就直接到顶就好了啊，没必要去预留这个缝隙出来，不然的话就会出现我这个背景墙贴不到我这一个柜子的底部，所以说这里就没必要去预留这个19mm啊。那这里的话怎么去做啊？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因为它是落在我们台面板上面的啊，所以说这里的话就不要去做25的这个带角线的那个收口了啊，底收口了啊，因为这里的话就是有点不美观啊。那回到这里来的话，我们就把这一个参数把它设置回来嘛加大一点加大回来，加大然后的话。这个东西要不要就是如果要的话，就是不管它；如果不要的话，就直接去到组件里面把它删掉就行了啊。删掉之后这个整个外形的一个尺寸外形的尺寸就是我们最终的一个尺寸了啊。如果说保留的话，在这里的话就不是1.2米了，它可能是1219了1219了因为这个东西是把这一个删掉了嘛，所以它的外形尺寸显示的就是不含这个铝垫条的尺寸了顶垫条的尺寸。尺寸取值这一块量尺这一块那这里的话，我们去测量的时候，肯定是也是要去做多点测量的去做点测量，记录最大的最小值如果说我们这个偏差少于1公分的那我们就按照最低的尺寸这样去下单就行了假设举个例子我测量有3个尺寸2590、2595、2598，那它的一个最大的误差就是8毫嘛。8个毫的话，那我这里都可以直接按照2590这样去做就行了2590这样去做有一个8个毫可以通过我们这个顶垫条的一个调节可以这样去下单就行。如果说我这个偏差大于1公分的话，那可能会就存在较大的一个缝隙了，就跟客户说明清楚，就可能会存在一部分的缝隙了然后宽度方向也是要去测量多个点3个点记录我们最大最小值最大最小值还是建议我们的误差值不要超过5个毫，不然的话左右两边的缝就会有点大了有点大。然后内嵌式的话，就是左右两边有墙的情况下，那我们就按照最小值这样去减5个毫嘛，减五个毫，预留5个毫如果说是开放式的单边靠墙或者是两边都不靠墙的，那我们就直接等于我们测量那个最小值就 OK 了这里是不建议大家去做最大值的因为我们这个铝材是45度拼接的如果说想去切，我不知道师傅能不能切得出来这种45度的或者说就怕这个铝材处理不了因为板材都可以现场切嘛就怕这个45度师傅处理不了所以说不建议大家去做最大值